嗨，朋友你好，我是乌鸦三语。亿万富翁布兰森，他在17年前成立了这家维珍银河公司。为了完成用飞机把人送上太空这个目标，在17年间，他经历了无数的失败，甚至在几年前还出现了人员的伤亡。但是这一切都已经过去，在坚持了17年之后，在昨天，布兰森终于赢得了属于他的胜利。5, 3, 2, 1, release, release, release. Clean release. Ignition. Good rocket motor burn. There's Mach 1 trimming now. And the passengers in the back have been cleared to unstrap. Our predicted apogee is 279,000 feet and climbing. The pilots are now unlocking the feather and说起来，维珍航空，我相信很多人都听说过它的名字。它那种橙红色的飞机喷涂，以及空乘人员的服装颜色，都非常的有辨识度，让人过目不忘。说起来，布兰森为什么会成立这家维珍航空公司呢？在背后呢，有一段非常有意思的故事。大概是1980几年，当时的布兰森只有30多岁，他准备从美国出发，搭乘美国航空的飞机，飞往他的私人岛屿 Necker Island。这个岛呢是在英属维京群岛，它的位置呢就是在古巴再往下边一点，离美国本土并不太远的一个地方。这个时候他准备乘坐的这架航班突然就被取消了。大家想，对于一个拥有私人岛屿的人来说，老子坐你们航空公司这个飞机，这是给你们天大的面子啊！要知道一张飞机票仅仅几十美元，如果你们要愿意飞的话，我可以把你们整架飞机的票全部买下来。可是呢，人家这是整个航班都取消了。这下呢，布兰森他自己也没办法了。对于像布兰森这样的富豪来说，遇到这种窘境的机会并不多啊，感觉自己被冒犯这都是小问题，最大的问题是在他的私人岛屿上有一个妹子正在等着他。那大家想，作为一个30出头的男人来说，现在这一座岛对他来说呢，就是他的天堂，他的快乐窝，他的销魂窟，所以呢，一刻都不能忍，绝对不可能说要等到第二个航班。当即他就联系了另外一家航空公司的一架飞机，他把整架飞机都包了下来。天大地大，男人那点事情呢，他就更大。就在他愉快的登机之前，他突然一拍大腿，觉得哪里不对，我包下了整架的飞机去会见我那个美人，那剩下这些空着的座位怎么办呢？出于一个商人的本能，他的内心里边钻出来那个小人就对他说啊，你不能这么干，你赶紧给我清醒过来，想想办法把剩下这些空位子全部给他卖出去。这时候布兰登从精虫上脑的状态呢冷静了下来，他去借来了一块小黑板，在小黑板上写道：维珍航空公司到英属维京群岛，单程票价39美元，随到随走。于是呢，他就扛着这块黑板走到这些旅客当中去宣传自己的这个航班。那些因为航班被取消正在愁眉苦脸的这些旅客们呢，突然就看到救星了，于是呢纷纷掏钱，都不问价格，争相购买这架航班的剩余空位。就在很短的时间内，这架飞机上的所有空位全部都被卖出去了。布兰森呢是非常高兴啊，他心里边就在想，你美国航空不是很屌吗？说取消航班就取消航班，连个解释都不给，看我以后怎么撬你的墙角。就在这个事情过去没有几天，布兰森立刻就打电话联系了波音公司，希望呢从他们那里得到几架二手的飞机。1984年，维珍航空公司正式建立，一直到今天发展成为一家拥有35架飞机、规模不小的一家航空公司。说到布兰森这个人，他本来就充满了传奇色彩。15岁辍学，连高中都没有毕业。他的父亲和母亲也不是什么有钱人，像布兰森这样白手起家，取得极高的商业成就，并且一直保持着一个大孩子的心态。从他年轻的时候开始起，一直到今天70多岁，一直在探寻着他自己感兴趣的这些事情。乌鸦三人觉得这才是一个完整的人生啊！作为一个行动力非常强的人，布兰森早在1984年刚刚成立维珍航空公司的时候，他想要给自己的公司做广告，但是手上呢又没有多少钱。这时候他就想到，他可以靠自己啊。于是呢，他弄到一个橙红色的热气球，他把维珍航空公司橙底白字的标志印在了这个热气球上。他决定要一个人驾驶这个热气球横跨大西洋。大家想，这个时候的布兰森，他好歹是一个航空公司的老板，手底下已经有飞机的人了，但是呢，人家可以豁得出命去做这种事情，这可不是一般人能做得到的。虽然说横渡大西洋这个事情，因为天气各方面的原因呢，在途中被迫放弃，但是在布兰森后边的日子里边，他做过非常多的疯狂的事情，其中就包括1990年海湾战争的时候，布兰森亲自率领自己维珍航空
空公司的飞机飞往伊拉克，在巴格达降落，亲自的从萨达姆的手上把这些被俘的英国侨民全部接了回去。要知道，以萨达姆的脾气呢，他完全可以把这架飞机以及上面的所有人再全部扣下来。但不管怎么说，布兰森他做成了。于是在那个时期啊，他一度成为了英国人的英雄。除此之外，布兰森曾经还尝试过用快艇横渡大西洋，他曾尝试想要去打破这个世界纪录，但是在大海当中，他的船不幸失事，翻船了。就因为这个事情呢，他还险些命丧大西洋啊！布兰森就是这么一个贪玩的老头子。作为维珍集团的老板，发展到了今天，维珍集团下属的产业呢，那是不计其数啊！你可能想得到的行业，他都在做，从出版社、电台、唱片公司，以及前面说的航空公司、博彩、婚礼、化妆品、数码产品，甚至呢还有饮料。到目前为止，在全球他现在拥有7万多名雇员。这次新闻里边上太空的这架飞机呢，就是他维珍集团帝国下边的维珍银河这家公司的产品。所以呢，对于布兰森这个老头子，他乘坐这架飞船上太空确实是冒了很大的风险的。对于他的家人和他买了保险的这些保险公司来说，那是最不愿意看到的事情。所以呢，乌鸦三语非常看得起这个老头子，不管做什么事情就要能够跳脱说，我不是为了钱，不是为了他吃饭，我就是纯粹为了好玩，就是为了我的兴趣，就是为了图一乐。只要有这种心态去做事情呢，是百做百成的。因为只要这样的话，这个人呢就不会去计较代价，不会计较得失，很少会中途放弃。那么他的成功几率是不是就会变得非常的大？那么挣钱他只是附带的嘛，就算说1分钱挣不着，那也是千金难买爷高兴啊。说起来，布兰森这个老头子，他的确是非常搞的一个人。在2013年的时候，他和空中亚洲另外一家航空公司的老板打赌，他们在赌1级方程式赛车，哪一个车队将会获胜。如果谁输了，那就要去对方的航空公司打扮成空姐的样子去做一次空乘人员。结果布兰登呢意外的输了，只好呢如约穿上了空姐的服装，涂上了口红，登上了空中亚洲这家公司的航班，从澳大利亚飞往了马来西亚的吉隆坡，真正的完成了一次空乘的工作。我相信啊，朋友们一定从他这身打扮上看出了如花的感觉来。好，前面这段呢是和大家闲聊一下布兰登这个老头子以前这些好玩的事情。我们今天这期节目呢，主要还是要讲维珍银河公司它是真的上了太空吗？还是说只是打个擦边球，玩下文字游戏？重点并不是在上太空本身，而是为整个维珍集团来做了一次广告。在前边飞向太空的这段网络直播上，我们可以看到布兰森搭乘自己公司的飞船和其他的3名乘客，总共4个人一起开启了这一段太空之旅，成为了人类历史上首个搭乘自己公司的飞船飞出地球并且成功返回的人。这个名头听起来非常大啊。我们都知道马斯克的公司呢，他也在做可回收的火箭，同样的也进行了多次载人飞出地球的这样的飞行。但是呢，马斯克他并没有敢乘坐自己家的火箭飞出太空再飞回来，所以呢，这样的名头还是被布兰森抢先夺到了手。垂涎这一个名头的其实上还有另外一个人，那就是亚马逊的老板贝索斯。说起来，贝索斯这个人呢，名字那是全地球的人都家喻户晓，但是说起他的长相来啊，他的辨识度，他的曝光度呢，远没有马斯克那么高，所以呢，一时间你可能会想不起来。不过呢，他下属的蓝色起源公司的这一根胖胖的火箭，我相信呢，大家是过目不忘啊。早在2015年，他就已经实现了火箭本体的垂直着陆来进行回收，在其顶部搭载的载人飞船呢，它可以通过降落伞来进行软着陆。贝索斯在不久之前，他曾经公布过他的计划，他将在7月20号搭乘他下属的蓝色起源公司的火箭飞向太空。如果他真的做成了的话，那么他将成为地球上第一个可以搭乘自己公司的飞船飞出地球的人。这个时候的布兰森呢，他就坐不住了。据称，布兰森本来的飞行计划呢是要在2个月之后，为了拿下这个头衔，布兰森只有冒险提前他的飞行计划，抢在贝索斯之前夺得这一个桂冠。虽然说大家听起来啊，乘坐自己公司的飞船飞向太空的世界第一人这种名头，他好像并没有什么了不起的呀，因为大家又不是小孩子，谁会去在乎这么一个虚名呢？但是呢，如果我们换一个角度，假如就是从现在开始，我们开启了一个新的纪元，就是人类飞出地球，飞向太空这样的一个新时代，那么最先做这件事情的人呢，他必将成为以后这个行业的领头者。最先入场的这些人或者是公司，他们就拥有制定规则的权利。在后入场的公司，它只有被动的去服从这些规则。就比如说我们现在的智能手机时代，苹果公司在2007年推出的第一款 iPhone，一个名不见经传的触摸屏手机，在那个时代的诺基亚占据了全球70%以上的市场。那大家想，谁会把苹果放在眼里边？它这个 iPhone 1代手机，它能占据多少市场份额？也就是从那个时候开始起，诺基亚走向了没落。所以就说，在一个领域里边，它能做到领头，做到第一这种地位，它的无形价值将会非常的高。
标。这个时候呢，不单单只能用钱来衡量它，就如同苹果公司成为了规则制定者一样，在智能手机的制造领域有多少专利捏在苹果的手上。尽管说现在最大的手机销售商三星，它曾经也为非常多的专利技术被苹果公司起诉，并且引发了天价的诉讼赔偿。那么现在布兰森的维珍银河公司，它其实上也是一个道理嘛。拥有规则制定权的这些公司呢，他们自然的要偏袒自己的业务，要打压后来的入场者。所以呢，像这次布兰森所夺得的这种名头，看似是一些虚头巴脑的没用的玩意儿，但是有了这一层意义在里边，那么布兰森的这次冒险它就是值得的。布兰森呢，他现在有大把的曝光的机会，并且通过自己的亲身乘坐来证明了自己公司的这个飞船的安全性，建立起来了最初的客户对于你的信任，这个就是布兰森的先手优势。在昨天布兰森飞行前的2个小时，他还在家的时候，天都没亮，大概是凌晨4、5点这样子，马斯克突然到访。布兰森是刚刚起床不久，但是马斯克呢确实还没有睡觉，因为他是个夜猫子。于是呢，就有了这张他们在厨房里边光着脚丫照的这张照片。推特上的网友呢也是很可爱啊，饶有兴致的分析起来马斯克这个脚究竟是罗马脚还是埃及脚。乌鸦三语觉得，对于马斯克和布兰森这样的老牌商人，他们是绝对不可能放过任何一个制造热点的机会的。他们只要在一起拍的这张照，那么对于他们双方都有好处嘛。对于这一张照片它可以创造出来的无形价值，乌鸦三语觉得呢绝对在1亿美元之上，所以它足可以驱使马斯克跑这一趟，也足可以驱使布兰森早起半个小时。所以呢，这个就是我们这个时代的眼球经济啊。就我们前边所提到的这3家公司来说，一个是马斯克的 SpaceX， 贝索斯的蓝色起源，布兰森的维珍银河，这3家公司他们的技术实力其实上呢是有一个排名先后的。乌鸦三语觉得排名最前的必然是马斯克，因为在好几年前他就已经把几吨重的载荷，一辆特斯拉的轿车，把它发射到了火星轨道上去。这样的技术对于我们今天这个世界上绝大多数国家的国家航天局来说，他都做不到。所以就说呢，马斯克他毫无疑问是第一位。排名第2的就是贝索斯的蓝色起源。在前面的影像当中，我们已经看到，早在2015年，贝索斯的火箭就已经成功的进行了垂直降落的回收。他有一个更大的计划，是在2024年实现月球登陆。如果说这个事情他真的做到了的话，那么他毫无疑问就是我们这个星球上发射航天器登陆其他星球的第1家公司。排名第3的，那自然就是今天我们的主角布兰森维珍集团下属的维珍银河公司。为什么我会把它排在第3呢？这是因为他们公司的技术啊，真的不是说要把飞船发射到另外一个星球这个目标，朝着这个方向去奋斗，而就是为了卖票让人到这个低轨道太空里边去观光的。所以呢，从技术难度上来说，布兰森呢无法和前边2家公司同日而语。但是你要说它的业务的亲民程度，那么布兰森毫无疑问是第1位。到现在布兰森所发布的票价呢是20到25万美元一个座位，这些钱对于我们普通人来说那是好大一笔钱啊，对吧？都够买个房子了。但是对于富豪来说，20-30万美元估计还顶不上他酒窖里边这些红酒一天的增值程度。据维珍银河称，现在已经卖出去了600张票，订票的自然是世界各地的这些富豪们。大家想啊，当这些富豪真的乘坐这架飞机飞出地球以后，他们怀着激动的心情在自己的社交媒体上发下这样的照片，他们将会给维珍银河公司带来的无形的广告价值，简直可以说是无法计算啊！这个呢，就是乌鸦三语所看到的先手的价值。再进一步来说，乌鸦三语可以看得到，布兰森的野心其实上是要发展我们地球星球内的轨道交通。大家肯定在许多的科幻片或是科幻游戏里边见过这样的场景，这些密密麻麻的小飞船在大气层的边缘运送着大量的旅客从一个地方飞到另外一个地方。乌鸦三语认为这才是布兰森的野心所在。在这次维珍银河飞船的发射过程当中，它的最快速度达到了3马赫，也就是3倍音速，每秒钟1公里还多一点。这个速度是个什么概念呢？美国和苏联早期的弹道导弹，运载核弹头的这些弹道导弹，当它们载入大气层的时候，它们的速度也就在每秒钟1公里之内，远远还没有达到3马赫的速度。换句话来说呢，现在布兰森可以把旅客用弹道导弹的速度把它发射出去。3, 2, 1, mark。那么大家想，这是不是一个全新的领域？对于很多商务人士来说啊，每个星期都要在很多国家之间飞来飞去，每一次的飞行少说7-8个小时，得把你折腾个半死啊。那么这个时候，维珍银河公司是不是提供了一个新的选项？我们打个比方说啊，从美国洛杉矶飞到上海，他们之间的距离大概是12000多公里。这样的距离，如果你坐直航飞机，不中转也不经停，
飞机在天上的巡航速度通常呢就是800-900公里，所以呢12000多公里这个航程下来，至少14-15个小时。就算对于年轻人来说，折腾这么一个路程，那至少回家得躺上1-2天。对于老人来说呢，很可能直接就挂掉了。所以呢，对于很多上了年纪的老人来说啊，他想要回个国，但是呢他不敢回，就是这个原因嘛，折腾不起啊。那好，现在布兰森给我们提出了新的一个方案。我们如果用3马赫的速度，洛杉矶飞到上海，只需要用3个半小时，我们就能飞得到。当然了，VR3在这里呢只是粗算，单用轨道飞行，并且呢再入大气层的时候，它的运行轨迹必然是一个抛物线，所以呢它的航程要比12000多公里要长一些。那不管怎么说嘛，就是3-4个小时这个区间就能完成以前要15-16个小时才能完成的一个航程，这对于非常多的人来说是无法拒绝的。维珍银河公司的这次飞行，有许多的人对他抱怨说，他们的这次旅行根本就没有算是进入了太空，包括乌鸦三语自己都觉得布兰森这样的飞行啊，充其量呢只能算是比飞机飞得更高一些的高空而已。我们平时乘坐的民航客机，它一般的巡航高度通常在10公里左右，比如说像 F-16战斗机，它的实用的升限通常都在2万米以内，也就是20公里之内。像美国曾经的 SR-71黑鸟高空侦察机，它的最高升限大概是25公里。那么这次维珍银河公司它的这架飞船，它最高点只飞到了86公里。那么相对于高空侦察机 SR-71黑鸟来说，维珍银河公司这次的飞行高度呢，仅仅是它的3倍多一点点。所以呢，无论是听起来还是看起来，它的确都不算很高。通过维珍银河公司这次直播的画面，我们可以看到他们的这次飞行，除了说天上的蓝天变成黑色以外，剩下的呢，其实上和民航班机上看到的景象都差不多。对于我们想象当中的就可以把地球看成一颗球那种状态，实在是差得太远了。就包括蓝色起源公司也在他们的推特发出了一张对比图。显然这2家公司之间呢，这个火药味十足啊。蓝色起源公司称，全世界有 96% 的人认为太空至少要在地表之上100公里，这里是国际公认的卡门线。维珍银河公司只飞到了80多公里，全世界只有 4% 的人认可80公里以上就算太空，所以呢，他们认为布兰森根本没有进入太空。说起来，卡门线它是由物理学家冯卡门的名字来命名的。冯卡门在50-60年代的时候，他首次计算出来在83公里以上以机翼产生升力的这些飞行器，就比如说像飞机，他们就无法在此高度之上飞行，因为在如此稀薄的大气环境之下，它想要保持升力的话呢，只有不断的提高它自身的速度，只有它把自己的速度加速到超出第一宇宙速度的时候，它才能够在如此稀薄的大气环境之下获得升力。那么对于一架飞机来说，不管它的发动机是涡上、涡桨、涡喷还是喷气式，它的发动机是用来驱动空气并且获得反作用力的吧。这个时候他想要把空气加速到第一宇宙速度，那这不是扯淡吗？那个只有是上帝制造出来的神仙牌发动机才能做得到，所以这一个高度就被称为了卡门线。就像前面所说的，这个高度上它也有空气啊，只不过呢是比较稀薄，无法利用机翼的形状来收集它的升力。但如果说你是一架真正的宇宙飞船，一架航天飞机在这个高度飞行的话，那这些稀薄空气给你带来的阻力，那有将大的吓人。所以就是说，到了今天，国际上面公认的卡门线是画到了100公里之上，而不是由冯卡门曾经在50-60年代计算出来的这个83公里。所以就是说，这一次维珍银河公司他们这架飞船或者说飞机飞到了86公里，它其实上就是玩了一个文字游戏。那么是不是进入太空它就很复杂呢？布兰森为什么就差这么一点点，他加把劲儿不就上去了吗？他为什么就上不去呢？下边呢，乌鸦三语就给大家来做一个科普节目，我们一起来看一下人类想要进入太空，它需要克服多少道障碍。平时我们看见电视上转播的火箭发射，它呢是垂直的往天上发射，并且刚刚起步的时候，它的速度也非常的慢嘛，那种速度甚至可能还没有小汽车的速度快。可能很多朋友就在想啊，那无所谓它什么第一宇宙速度、第二宇宙速度，它只要保持往上升，哪怕是慢吞吞的往上升，只要超过100公里以后，飞出这一道卡门线，那周边已经没有空气了，它不就已经在太空里边了吗？在很多年前，乌鸦三语也是这么认为的。我就觉得只要我飞得足够高，我就能飘在太空里边，永远不掉下来。但事实呢，它非常打脸。如果这时候我关闭火箭发动机，这个时候我可以依靠自己的惯性继续往上爬升不长的一段距离，但是呢，在地球引力的捕捉之下，我最终还是将被拉回到大气层里边来，最后以自由落体的姿态摔向大地。所以就是说，想要不被地球的引力所捕获，这个时候呢，我的宇宙飞船呢要相对于地球表面有一个线速度，这个速度呢就像我们手里边用线甩一个小球，当这个小球达到一定速度的时候，它才能够克服地心引力，它是同样的道理。所以呢，一架真正的宇宙飞船，它除了要往高处飞以外，
它还要往前边飞。往高处飞的意义呢，是为了脱离大气层，脱离大气层给飞船造成的阻力。往前边飞的意义呢，就是我们甩那个小球所制造出来的离心力。大家想，一旦脱离了大气层以后，并且呢已经制造出来足够的离心力，那么现在这架飞船呢，它不用再给它任何的动力，它也将围绕地球永远的飞行下去。如果在这样的基础上呢，再点燃火箭发动机，再给它加一点动力，当它达到第二宇宙速度的时候，这个时候呢，它就能彻底的脱离地球的引力，飞出地球去。可能有较真的朋友说啊，我就是喜欢垂直的往上飞，我脾气就是那么倔。从原理上来说呢，那当然是可以了，但是你得有一架可以持续为你加速的宇宙飞船啊。我们人类现在制造出来的这些火箭，它不管是大是小，它们从点火开始，最多只能持续燃烧几分钟到10几分钟不等。所以说呢，如果垂直飞的话，10几分钟你能指望它飞出去多远呢？再说了，地球引力是无所不在的，只要说你这个高度还没有远到足可以让其他的星球来主要的影响你，那么地球的引力将永远在支配你，哪怕是用100万年、200万年，它迟早要把你拉回到地面上来。所以就说呢，想要垂直往上的离开地球是不现实的，除非呢你可以永远在加速。现在我们人类真正的解决方案呢是先垂直往上飞，尽快的飞出大气层，飞到80公里以上。这时候呢开始改变飞行的方向，因为现在的空气阻力已经非常小了，所以呢就斜切着飞向了地球轨道。在不断的加速的过程当中，当高度达到150公里之上，并且相对于地球表面的飞行速度达到 7.8 公里每秒的时候，那么现在这架飞船呢，它就永远不会再掉下来了，你不需要再给它额外的动力，它将永远保持这样的运行状态。这个时候如果想要改变更高的轨道呢，只需要一个非常小的力量持续的加速，就比如说等离子发动机，这时候呢它就不需要化学燃料了，只要它的太阳能电池板每天都能被太阳照射到，可以持续的得到电能供给，那么它每绕地球飞行一圈，它这个小发动机呢就给它加点速度，反正这个时候呢是永远不可能再掉下去了嘛。现在呢可以就说是一桩稳赚不赔的买卖，这个时候啊就可以靠一个非常小的发动机慢慢的加速，慢慢的加速，你可以花几个星期甚至花几个月的时间来加速，最后呢达到第二宇宙速度，最终可以脱离地球的引力，飞向更深的太空去。打个比方来说啊，就像你买了一个永远不会跌的股票，但是这只股票它每年的收益呢只有0.0点几，但是呢你不用在乎它，这种股票呢你一直把它拿在手上，把挣到的钱呢不断的投入进去，只要你足够有耐心，那么你的资产翻倍只是时间的问题。当然了，我这个比方呢打的可能稍微有些偏，但是呢它就是这么一个意思。这个呢就是乌鸦三语用最简单的语言给大家说明白现在我们人类所掌握的太空技术的原理。好，这期节目乌鸦三语主要是朝着科普方向来做，我希望用我这样最简单的语言，让各位曾经可能不太关注科技方面的朋友们呢，也能够听明白个大概。下边乌鸦三语给大家准备了4段您可能会喜欢的影片，您可以任选其一继续看下去。感谢朋友们的收看，欢迎您点赞、订阅、转发，并且打开小铃铛。我们下期再见。